皮带响，压缩机响，助力泵响，废气阀响，减震器响，轮胎轴承响，平衡杆胶套响，半轴外球笼响。你的车是什么响？哦吼！你把手往方向盘上这么一放，我就能让你知道你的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长时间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啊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你把手放在上面，震得手都发麻。记住啊，这不是你的发动机坏了，你把发动机上面的机脚胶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在行驶的过程中呢，只要你一踩刹车踏板，方向盘就像筛糠一样抖动，松开踏板，抖动消失了。这不是什么别的毛病啊，你只需要花100块钱把2个前轮的刹车盘打磨一下，问题就能解决。三，在行驶的过程中呢，这个方向盘啊总是歪向一边，你看到没有？就像这样，你不用花几百块钱去做什么4轮定位，你只需要把左边的轮胎换到右边去，把右边的轮胎换到左边来，就 OK 啦。第四，你在打方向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啊忽轻忽重啊，你不用花几千块钱去换什么方向机，你只需要花60块钱把方向盘下面的这个万向节给它换掉，问题就解决了。五，你在跑高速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啊特别抖，速度越快，抖动越大。你不用着急花钱修底盘，你只要花15块钱给2个前轮做一个动平衡，问题就解决了。第六，你在打方向的时候呢，一直有咯吱咯吱的响声啊，你只需要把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来，你过来看。你把这个机油尺一抽，我就能让你知道你这台车出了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长时间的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抽出机油尺，如果感觉这个吸力啊特别大，说明你的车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一坏，你的车肯定烧机油，把废气阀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如果你的车动力不足，油耗升高，抽出机油尺，闻一下。正常来说啊是机油味，如果有很浓的汽油味，说明你的车高压油泵坏了，你把高压油泵一换就 OK 了。第三，做完保养之后呢，如果你的发动机特别抖，别着急花钱去修理厂，来，你过来看，检查一下你机油尺啊是不是之前修理工没给你插紧，看见没有？这个就没有插紧，如果没插紧的话就会很抖，只需要往下一按，问题就能解决。第四，打着火之后呢，发动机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你抽出机油尺，声音又立马消失了，说明是你的车啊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你把曲轴强制通阀一换就 OK 了。第五，抽出机油尺，检查一下机油的颜色，正常来说呢是像这样的琥珀色，看到没有？如果说你的机油颜色是白色的话，说明你的机油进水了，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你把机油散热器一换，问题就解决了。第六，抽出机油尺，如果发现一直从机油导管里往外喷机油，说明是你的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。这种车买二手车的时候打死也别买。第七，在跑高速之前呢，抽出机油尺，用纸巾擦一下 OK， 再插回去，然后啊再拔出来。通过这种方法呢，检查一下机油的液位，看见没有？这里是机油的下限，这里是机油的上限。正常来说呢，机油加在中间偏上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如果说机油加的太多的话，发动机容易费油；如果说机油加的太少的话，发动机容易拉缸报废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我去，你怎么做到的？这么极限啊？其实啊，这都有技巧的。来，我随便告诉你几招，以后开车啊就再也不会剐蹭了。停车的时候，如果前面是马路牙子，咱们就盯住后视镜，当后视镜的这个下沿和马路牙子下沿重合的时候，立即停车，这时候距离刚好是30公分。靠边停车的时候呢，咱们就盯住这个雨刮器的骨节，当它跟旁边的马路牙子呀重合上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慢慢的回正方向，让这个雨刮器跟马路牙子平行，这个时候就刚好30公分。往后倒车时，我们盯住左前门把手，当它和后面台阶交叉时，踩住刹车，此时距离刚好30公分。开车出库的时候呢，只要咱们的肩膀跟旁边的车头对齐了，这时候不管怎么打方向都不会刮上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哦吼！来，你过来看，我把这个机油盖啊给它一拧开，我就能知道你这台车出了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长时间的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拧开机油盖，
如果发现有很大的吸力啊，说明你的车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一坏，你的车肯定烧机油，把废气阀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拧开机油盖，检查一下机油盖背面有没有大量黑色的油泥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这台车之前加的是假机油。买二手车之前呢，一定要注意检查这里，否则买回去发动机分分钟要大修。第三，如果你的车子动力不足，油耗还高，拧开机油盖，闻一下，如果有很大的汽油味，说明你的车啊高压油泵坏了，你把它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拧开机油盖，检查一下机油盖背面啊有没有大量乳白色的液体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的机油进水了，一般啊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你把它一换就 OK 了。第五，打着火之后呢，拧开机油盖，如果一直往外喷机油，说明啊你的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。买二手车的时候呢，这种车打死也别买。第六，打着火之后呢，发动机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拧开机油盖，声音又立马消失了，说明你的车子啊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你把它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七，不知道你的车子加什么样的机油好，拧开机油盖，来你看，在机油盖的背面呢都有最适合你车的机油标号，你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，来你注意听啊，你听见什么了？刚刚我在踩刹车的时候，是不是一直有刺耳的尖叫声？前两天啊，车主给我反馈说啊，他刚换过刹车片。我心里想啊，这不应该啊，咱们今天就看看能不能原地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了。先拆掉轮胎。OK， 现在前轮已经拆掉了，咱们检查一下。听见没？嘎吱嘎吱响。哦，你看，快来，这里卡了个小石子儿，看见没？我们现在把它给抠出来。看到没？车主肯定是开这台车去过工地或者土路了。我们以后遇到这种情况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去那修理厂，只要拿一把螺丝刀子撬住这个挡板，石子就会顺着从这里掉下来，问题就能得到解决。咱们现在啊，把轮胎装回去，看看还响不响。OK， 大功告成，老铁们，我现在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效果啊！哎，如果待会儿异响能够顺利消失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你在外面听好了。怎么样？异响是不是消失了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知识。偷油的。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大白天在这偷油呢是吧？谁偷油了？这是我自己的车，你看车钥匙还在这儿呢。刚才我去前面那个加油站加油，结果油箱盖打不开了。我寻思说拿把螺丝刀先把它撬开，先把油给加上啊。打不开你也不能撬啊，你这样不但会刮花车漆，油箱锁还被你撬坏，你去修理厂不又得花钱吗？来，我告你一招，打开后备箱啊，在油箱盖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拧开这个小盖子，一拉，哎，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棕色拉绳，你看，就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。哎，这油箱盖还真打开了。这车我都开了5年了，这功能我还头一次听说呢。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都告诉你。就比如说你的车子挂不进档了，你看这里呢有个防尘罩，咱们呢这样给它拽开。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拿一把钥匙啊，对准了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看不用踩刹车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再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用久之后呢，卡顿死机，特别难用。其实呢，我们只需要摁住 menu 和电源键，同时摁住哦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怎么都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慌啊，咱们蹲下来。在这个左前门把手下方呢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，插进去，往上这样一翘，哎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这样一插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还有啊，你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这个时候呢，千万别慌，你在后排座椅的这个靠背上找到这个小机关，看见没？用手这样一按，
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过来。其实，在这个后备箱门板上呢，都有一个应急小机关呢。你看，就是这个，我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旁边轻轻一拨。哎，你要是没有车钥匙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啊。这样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下试试。不是你不要命了，下这么大个雨，你就开个雨刮器。那就行了呗，还咋的呀？能看就行吧。你开雨刮只是完成了第一步，后面几步不做的话，开车很危险的。来，你把车靠边，我告诉你，首先呢，咱们上车之后啊，一定要先关闭这个功能。来，你看，就是它自动启停功能。这样呢，就算关闭了。如果不关闭的话，车子呢涉水熄火之后会二次打火，会导致发动机进水，这个维修成本啊特别高，保险公司还不赔。第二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挡风玻璃上啊特别容易起雾，开车特别危险。咱们呀一定要第一时间打开这个按键，你看 A 吸，同时啊把这个吹风模式呢调整为扇形的吹玻璃。这样啊，玻璃上的雾气就很快的消失。第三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后视镜上啊特别容易挂水珠。你看，开车的时候影响视线。其实啊，我们只需要摁住这个方形的后挡风玻璃除雾开关，这样过一会儿啊，后视镜的水珠就会全部消失。第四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千万不要按下这个按键啊。我所说的按键就是车身稳定系统，这个按键啊默认是开启的，一旦按下，车子侧滑侧翻的风险就大大增加。最后这个功能呢是很多人都容易忽视的，就是忘记开启车辆的雾灯功能。向右的章鱼呢是前雾灯，向左的章鱼呢是后雾灯，因为雾灯的穿透力啊特别强，防止后车追尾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切知识。这条视频希望你永远都用不上。如果有一天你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你知道该如何自救吗？其实啊，在后排座椅上，这儿有一个小按钮，我们摁住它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在这个后备箱的门板上都有一个应急逃生开关，看，就这里，我们顺着箭头的方向往旁边轻轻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应急逃生了。其实啊，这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怎么都挂不进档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着急花钱叫拖车。你过来看，我们揪开这个防震罩，里面呢有一个黄色小按钮，看见没？我们拿这个钥匙啊往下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不用踩刹车哦，这个档位呢可以随意挂。哎，这时遇到刹车失灵了，这个时候呢千万不要慌，咱们啊抠住电子手刹开关，保持不松，车子呢就能稳稳的停下来。再比如说啊，车子用久之后，这屏幕卡顿死机，也不要着急花钱去修啊，我们只要摁住 menu 和开关键啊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啊就会强制重启，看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车钥匙没电，打不开车门，这个时候啊也不用着急啊，我们蹲下来，在门把手下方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啊，然后插进去，往上轻轻的一翘。这个锁孔就露出来了，然后把钥匙呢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车门就可以打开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切知识。你知道如何在车里判断与行人的距离吗？特别是在遇到菜市场这样人多的地方，学会如何判断与路人的距离啊，非常重要。今天教你这几个技巧，新手收藏备用。第一，如果是前面有行人时啊，当车头盖和行人的脚步重合，车距呢是3.5米，此时转弯掉头啊都不会剐蹭，非常安全。咱们继续往前开，当车头盖达到行人膝部位置时，这个时候啊车距2米左右，礼让行人停在这个位置刚好。接着往前开，当行人的胯部和车头盖重合了，这个时候呢车距只有30公分，就要立即停车了。第二，如果是左侧有行人时，当我们车子 A 柱的夹角在行人的胯部以下，就可以安全通过。第三，如果是侧后方有行人，当前门把手和行人的脚步重合，这时停车，距离行人50公分。第四，如果前面有车时，当车头位置和前车后轮重合，此时距离前车3米左右，排队时停在这个位置，遇到前方有紧急情况，可以一把拐出去，继续往前开到车头不超过前车后杠的上沿位置，此时车距1.5米以上，侧方出库啊，参考这个位置打满方向出去，正好不剐蹭。当车头接近前车牌照时，此时车距20公分，就要立即停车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切知识。没事儿，来，你过来看，这里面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你看见没？咱们呢拿一把钥匙啊，给它这样往下对准了，
轻轻的一按，你不用踩刹车，档位可以随便挂，看见没？咱们挂完档之后呢，再把它这样一拍，这不就装好了吗？你花800块钱叫什么拖车呀？其实啊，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，你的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就比如说咱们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啊打不开了，你看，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，我们蹲下来，在左前门把手下方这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咱们呢把钥匙这样一插，往上轻轻的一翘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往里面一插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刚才车门打不开啊，其实就是因为这个车钥匙没电了。车钥匙没电，很多车呢上车之后直接打火啊是打不着的。你看，看见没？那该咋办呢？你别着急啊，咱们抠开这个钥匙的后盖，看，用手轻轻就可以取下来，然后拿出里面的纽扣电池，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后盖也给装回去。OK， 再试一下，看见没？就打着火了。再比如说啊，车子用久之后，这个屏幕呢卡顿死机，看见没？特别难用，那该咋办呢？咱们呢只要同时摁住电源键和 menu 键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。你看，恢复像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油箱盖，你看怎么都打不开了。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慌。来，咱们呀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，这里看到没有，有一个小窗口，这样往旁边轻轻的一拧一拉，小窗口就可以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见没？就是那个，咱这样轻轻的给它一拉，再去那边看看，怎么样？油箱盖打开了吧？还有啊，咱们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看见没？这个时候呢，千万不要慌，在后排座椅的靠背上，这里有一个小机关，把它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座椅就可以放倒了。然后我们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给我。在后备箱的门板上啊，其实都有一个应急逃生机关的，你看，就这个，咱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给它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。哎，当然你要没有把车钥匙的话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。插进去，往旁边这样轻轻的一拨，就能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了。这个视频啊，家里面有老人或者是小孩的，一定要给他看，防止出现意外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哦吼！好，谢谢啊，兄弟们，看见这台车没有？车主啊，刚在旁边的加油站加完油，结果车子就打不着火了。本来啊要花800块钱叫拖车的，我说先别用，你花那冤枉钱干啥？等我过来看看，咱们今天去看看能不能原地把它这个问题啊给它解决了。这是我带的工具啊，走，咱们先上车看一下。看见没有？的确打不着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其实啊，已经来了3波修理工了，给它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拢共是花了2000多块钱，还是没能解决。后面修理工实在搞不定了，跟车主说要把车子啊给他拖到修理厂，拖车费让他自己承担800块钱，实在是太坑了。其实车子打不着火啊，一共就3个原因：油路、气路和电路。那油路和电路呢，那些修理工啊该检查都检查了，该换了也都换了，就剩下气路了。说到气路的话，这台车啊是刚加完油就打不着火了。我现在怀疑啊有一个零件出了问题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我现在就怀疑是它碳罐电磁阀，我怀疑它坏了。咱们把它拆出来看看。这个碳罐电磁阀它固定在这两端的支架上，看见没？它特别的好拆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拨，它就出来了。然后拔掉这两端的管子，好，这边呢也给它拔掉，好，最后拔掉插头。这样啊，其实已经拆出来了。这个碳罐电磁阀啊，其实是一个电子阀门，通电之后打开，2根管就接通了；断电之后关闭，2根管就不通了。我现在怀疑是呢，断电之后关闭不严漏气了。你看啊，咱们找一杯水，把它插进去啊，把这一头插进去，另外一头用嘴吹气，试试漏不漏气啊。看见没？它一直在吹泡泡，说明漏气了。好，
那现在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啊！咱们蹲下来，把它往地上敲2下，让这个阀门回位。这就好比啊，过去你们家的电视呢收不到台，你给它拍2下就可以了。好，咱们现在再来试一下。看见没？已经不漏气了。现在咱给它装车，看看效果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把这2根管给它插回去。好，这边的呢也给它插回去。这个碳化电磁阀如果漏气了，就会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打不着火。OK， 然后固定在2端的架子上。好，最后再把这个插头给插回去。OK， 现在已经全部安装好了。下面啊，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能不能打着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能够顺利打着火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踩刹车，挂 P 档了，打火，看见没？一把着。哦，动力也是很强劲的。再试一次啊，看见没？还是一把着。咱们前面看看，快看，发动机运转的特别的平稳，稳如老狗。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些知识。打死都不能买的5款车，这5台车呢都有一个通病啊，你也别想着去捡漏。这5台车啊，因为无漏可捡，这都是我干了8年汽车销售、2年二手车总结出来的经验之谈。如果说你买了，你必然会上当。讲车不易啊，如果方便的老铁，记得可以给我点个赞。第一款车呢是雪佛兰的克鲁兹，那这一款车啊真是太垃圾了，发动机不管是1.6的、1.8的，都是漏油漏水、高温异响，毛病啊一大堆。目前呢它是烧机油，这款车啊是修不好的，唯一的办法就是你换一个发动机，关键是啊换完之后呢，你开不了多久，它这个发动机啊又会出现同样的问题。所以说啊这款车子呢特别不推荐大家去买啊。手动挡的呢还稍微好那么一点，自动挡那个变速箱啊真的太难修了，而且啊会让你修到头皮发麻，真的尽量都不要去买这款车啊，除非啊你是一个非常懂车的，或者说你是一个修理工。第二款别克的昂克雷，这一款车呢路上啊也特别的多，它的车身呢是非常大气的，内饰做工用料也都很不错，但是啊这款车的油耗非常高，毫不夸张的说，它比纳智捷大7还要费油。纳智捷大7啊见了它都要喊一声大哥，而且呢它的发动机、变速箱没有一个地方是好的，修一次啊要花1-2万、2-3万块钱。昂克雷当时新车卖的是非常贵的，而且二手车超级便宜，2-3万、3-4万你都能买得到。但它为什么卖的这么便宜呢？就是因为啊它的维修费贵，而且油费特别的贵，所以咱们普通老百姓啊根本就买不起，也修不起。咱们看到这款车呢，那直接给它 pass 掉。第3款车呢就是福特的福克斯，13年之后啊就是用的双离合变速箱，1.2的排量。这款车子呢谁买谁上当，谁买谁后悔，它的毛病啊绝对不是个例了，它就是通病。所有买了这款车的车主呢，不管你买的是新车还是二手车，买了你就会上当，买了你就会后悔。它那个双离合的变速箱啊跑到3-4万公里呢就会出问题，而且坏了之后啊你修一次1-2万、2-3万块钱，特别的难修。如果你去 4S 店呢，4S 店就会告诉你啊，直接去换一个新的变速箱，你花个1-2万块钱换一个新的变速箱，结果呢，你开不了多久啊，你就又得去换。所以说啊，只要是买了这款车的车主啊，你3天2头跑修理厂，你根本就修不起。第4款啊，长城的 VV7，兄弟们，这款车真的很漂亮，颜值也很高，而且底盘呢也是很稳重的，看起来很大气的一款车。但是啊，你知道它的缺点是什么吗？就是特别的费油，它也可以跟纳智捷大7有的一拼了。这款车呢，咱们普通老百姓啊是真的开不起，1块5、6亿公里打底啊，跑高速有时候能干到1块钱1公里。第5款车呢，就是荣威的550。它跟名爵7那个发动机一样啊，发动机只要坏掉以后呢，你就根本别想去修了。专门去修荣威的人啊，他都修不好。买这款车呢，就是谁买谁上当，谁买谁后悔。价格上呢，确实是不贵。你像这种老款的荣威550啊，还有名爵7这种车子呢，基本啊也就是1万把块钱。但是千万要记住啊，别买1.8T 的。如果是手动挡的话，那还勉强能开啊。那这款车子呢，当时新车落地啊也不便宜，要10大几万。但是现在为什么这么便宜啊？1万把块钱就能买得到，你们自己去想一下。
它这个技术呢，用的是最早的英国罗孚技术啊。这个技术啊，真是烂的不能再烂了，3天2头出问题，高温啊、顿挫呀、毛病一大堆的，而且买了之后啊，你根本就修不起，而且那油耗真的特别贵，基本上是1块钱1公里。以上这5台车呢，都是我做了8年汽车销售、2年二手车总结出来的经验之谈。不相信的老铁们呢，可以去试一下。这几款车价格呢，真的很便宜，但是没有一台车啊是咱们老百姓是能够开得起的。所长呢，每天都会分享一些关于选车、用车的知识，喜欢的老铁们可以给所长点点关注哦。开到报废也开不坏的6款车。这6款车啊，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那就是皮实、耐用、好开、省油。最关键的是啊，它的价格还相当的便宜，非常省钱。您买车啊，别光听那些人跟你们说买什么领克123加呀，什么比亚迪唐啊，什么混动啊，什么电动啊。我告诉你，3年内可以让你赔个裤衩都没有。你要是能剩个裤衩，我把肾都摘给你。你别听那些人天天给你们吹，你就问他开过几辆车，你问问他懂几个车。我修了10年车。很多人在评论区啊说我不懂车，长得就不像修车的，长了个娃娃脸。你们懂？你们懂个毛线？老百姓买车要的是啥？你知道吗？要的是皮实、耐用、好开、省油省钱，这就是老百姓的需求。买车啊，你们别瞎买，知道吧？我今天给大家推荐这6款车，那都是老百姓值得买的车。那家伙又省油又好开，还省心。你开个10-20年，开到报废，这些车你也开不坏。第一款啊，就是大众的朗逸。这款车呢，在中国啊，一直都是我们燃油车的销量冠军。皮实、耐用、可靠，稳定性啊还非常的好。你买它那个6AT 的版本啊，又便宜又省油又好开，对不对？那这款车呢，自动挡低配的新车啊，也才8万多块钱，你全部办完一共下来也就9万块钱。如果说你要是买二手车的话啊，还能再便宜个几万块钱。这个车啊是非常值得咱们普通老百姓信任的，去购买没问题。第2款呢，就是丰田的卡罗拉，全球销量冠军。在全球销量的范围内啊，他们卖了5-6千万辆了，人家都不懂车，就你们懂，非说人家卡罗拉不好。卡罗拉这款车省油、皮实耐用、好开，新车啊标配8个安全气囊，悬挂也扎实。我身边呢就有人开这个车，08年啊到现在开了40万公里，发动机啊1颗螺丝都没动过，你说它不好吗？啊，它不好，它能这么保值吗？它为什么卖这么好？你想想，二手车为什么一直这么难求？为什么？所以啊，我给大家推荐的都是好开、好用、省钱省心的，咱们老百姓啊需要的车。第3款啊，就是日产的轩逸。日产轩逸这款车呢，你要是要买的话，你就买那个老款的，买二手车，别买它那个新的。新车 CVT 变速箱啊，没有老款的好，不值得购买。如果说你要是买二手车的话，你就买那个4AT 的那一款啊，1.6排量的。这款车呢非常耐用，日产的江山啊，基本都是靠轩逸这款老经典把它给打出来的。你就随便跑个40万公里啊，绝对没问题。就它那个发动机啊，压根儿不带大修的，那个变速箱4AT 的超级稳定，二手车也不太贵啊，2万多、3万多就可以买得到。第4款呢，就是本田的飞度啊，这款车它别的啥毛病都没有，就是隔音稍微差了点，但是呢，它皮实、耐用、好开，而且还超级省油，提速呢。也特别的快，号称平民小轿跑 GK5。你买了这款车啊，你开它个3-5年，我跟你说，压根就不会有什么问题，非常的保值。而且啊，在二手车市场也是一车难求的，你就去找吧，车况又好又便宜，你压根找不到。第5款啊，丰田的威驰，这款车呢跟本田的飞度啊，它俩几乎是一样的，但是呢，这个威驰啊，它的优点啊是隔音好，调教非常舒适。但是啊，它的提速啊要比飞度啊稍微慢一点。这款车的油耗呢，跟本田飞度啊几乎是一样的，都是5个多一点，用的都是 CVT 的变速箱。这款车呢，它也是比较皮实、耐用、好开、省心省油，而且啊保值率还特别高。新车呢大概7万多块钱，二手车的话年限近一点的也就4-5万块钱。可以说这款车啊，你买了之后，你开个1-20年，几乎都不用去修车的。你只要别去撞，别去怼，你就随便开，你是开不坏的。那么第6款呢，就是大众的桑塔纳，对吧？有一句广告语怎么说的？开上桑塔纳，走遍天下都不怕，对不对？它的销量呢也是非常高的，当时啊18-9万吧，现在呢是6万多块钱，你还可以买个自动挡的，对吧？可以说这款车啊，你开上去，开它个20万公里，你也开不坏。大众的口碑啊，基本上是这款车给它打下来的，对不对？那么这款车呢，非常的皮实耐用，而且口碑还相当的好。
原来出租车大部分用的都是这款车，对吧？口碑爆棚，质量非常的稳定。哎，还有一款兄弟们，就是大众的 Polo， 对不对？它跟那个大众的萨瓦纳三大件是一样的，都是211的发动机，配的是一个爱信的6AT 变速箱。像这个车，我跟你们说，你就闭着眼睛随便买就完了，对吧？都没事儿，都好开，都耐用。如果您是有钱人，那这个视频呢，就建议您直接划走。如果您跟我一样是普通老百姓，那么您就听听我的建议啊，至少您买不到吃亏，买不到上当。怎么样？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买车前一定要问清楚这些，否则打死不要交定金。第一，一定要问清楚提车的具体日期，同时呢，要把这个日期写在合同上。第二点啊，一定要问清楚是不是库存车，记得把车辆的生产日期也写在合同上。记住了，国产车呢不超过3个月，进口车呢不超过6个月，否则就是库存车。第三点啊，一定要问清楚保险啊都买哪几项，费用明细呢也要写清楚了，防止他们直接给你上全险。最后一点啊，一定要注意销售写的定金是哪个定，记住了，这个定金呢是可以退的，这个宝盖头的定金啊是不能退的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兄弟们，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车主刚买的二手车，现在只有每天晚上能打着火，一到白天怎么打都打不着，把那个车主啊给吓坏了。这不，私信找到了我，问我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来，咱们今天去看看，这是我带的工具啊，先打火试一下啊。再试一次，看见没？的确打不着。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这个问题啊，已经困扰车主半个多月了。他在外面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换过油泵，洗过油路，花了2-3千块钱没把这个问题给解决。然后车主找到我，问我像这种疑难杂症你会不会修？我说我专喜欢搞疑难杂症。他说那如果你修不好怎么办？我说我修不好，把你这台车买下来。像这种疑难杂症啊，思路捋清楚了，解决起来反而简单。他不是说晚上能打着火，白天打不着吗？很明显跟环境温度有关系。那提到环境温度的话，我现在怀疑有一个零件啊出了问题，这也是很多修理厂容易忽视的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零件，它叫碳罐电磁阀，我现在怀疑它出了问题，咱们拆下来看看。拆起来也特别简单，它是没有螺丝的，固定在两边的支架上，只要用手这样一拨，它就可以分开。分开以后呢，拔掉两边这个管啊，用手这样一拔，上面就掉下来了，把下面的也给它拆掉，再把这个插头给拔下来，好，这就拆下来了。它其实就是一个电子阀门啊，通电之后打开，2根管就接通了；断电之后关闭，2根管就不通了。那我现在怀疑啊，是断电之后关闭不严，漏气了。来，咱们试一下，找一杯水，把阀门的一头泡进去，另外一头吹气。看见没？我还没怎么用力呢，这个就冒泡了，说明啊就是它坏了。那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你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咱们呀，把它放到地上敲一敲，让阀门归位。这就好比过去你们家电视台收不到台了，拍一拍就能收到台了。好，再试一次。看见没？已经不漏气了。那接下来咱把它安装回去，看看车子能不能打着。安装起来也特别的简单，把这2根管给它插回去。这个电磁阀如果阀门漏气的话，油箱里的大量燃油蒸汽会直接进到发动机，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打不着火。你像现在昼夜温差这么大，晚上的时候环境温度低，油箱里的汽油压力减小，所以说晚上又能打着火。最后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已经全部安装完了，老铁们，咱们就上车启动，看看能不能打着火。哎，如果一会儿能够顺利打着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他不是说白天打不着火吗？看，现在是12点半，大白天，咱们就试试能不能打着。3、2、1，走！看见没？一把着。走，去前面看看。现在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发动机运行的特别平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一些知识。均匀的洒在车身上。如果出现了这个无筒，或许你的车贷就不用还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我们扒开这个内饰板啊，看见没？这里面呢有一个黑色小方块，我们把它拿出来，
这个呢是咱们贷款买车的时候啊，金融机构安装的定位器。但是它如果没有明确的告诉咱安装的位置以及安装几个的话，那它很有可能违法了。这个啊是涉及到侵犯咱们个人隐私的，我们可以要求赔偿。但至于赔偿多少呢，还要看它收集了多长时间，存储了多少数据，说不定啊咱们车贷就不用还了。那怎么知道自己的车子有没有被安装定位器呢？其实方法特别的简单啊，我们只需要抓一把土，均匀的撒在车身上。如果出现了这个5桶，就说明这里啊肯定安装了定位器。我们也可以拿一个钢镚啊靠近车身，如果它被吸住了，说明这里啊也被安装了定位器。赶紧回去检查一下你的车子有没有被安装，或许你的车贷就不用还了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我去，我真服了，我车停这么一小会儿就给我贴个罚单，这么多人不贴就贴我车。哎呀，你别废话了，赶紧交钱吧。我是来交钱的人嘛。今天我告你一招，既不用扣分，也不用罚款。首先啊，咱们拿出手机，点击交管123，找到违章，点进去，这里面啊就你的违章信息了。然后啊，它会让你看一个30秒内的视频，看完之后，你的违章就变成警告了，既不用扣分，也不用罚款。那我前2天扣的分怎么办呀？哎，别慌，我再教你一招。同样啊，咱们点击12123，找到学法减分，点进去，这里面呢一共有20道题，每答对18道啊可以加1分，1年啊最多可以加6分，这样你的驾驶本就18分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看好了啊，看到没有？新车买回来之后啊，这几个功能一定要记得设置，不然啊你就亏大了。尤其是最后一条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给车子通电。我们在这个车门上啊找到锁车键，长按5秒钟。当听到滴的一声响，车门自动落锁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啊，只要我们的车速超过20公里每小时，车门呢就会自动落锁。第二，把后视镜开关对准 R， 再挂入倒档，把后视镜调整到刚好能看到后轮轮胎的位置。以后啊，只要你一挂入倒档，后视镜就会自动下翻，防止轮胎刮蹭。第三，搬动玻璃升降开关5秒钟，这样啊，一键升窗和防夹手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升降车窗呢，只需要用手啊按一下就行，而且啊，当它检测到有障碍物的时候，还会自动下降，防止夹手。最后这个功能啊，经常一个人开车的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来，你看，咱们同时摁一下锁车键和解锁键啊，保持5秒钟不松。这样呢，只开启左前门的功能啊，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只要咱们摁一下解锁键，就只有左前门呢是能够打开的，其他3个车门啊是打不开的。你看，这样啊就再也不用担心坏人从后门爬进车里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，打死都不能买的5款车。这5台车呢都有一个通病啊，你也别想着去捡漏。这5台车啊，因为无漏可捡，这都是我干了8年汽车销售、2年二手车总结出来的经验之谈。如果说你买了，你必然会上当。讲车不易啊，如果方便的老铁，记得可以给我点个赞。第一款车呢是雪佛兰的克鲁兹，那这一款车啊真是太垃圾了，发动机不管是1.6的、1.8的，都是漏油漏水、高温异响，毛病啊一大堆。目前呢它是烧机油，这款车啊是修不好的，唯一的办法就是你换一个发动机。关键是啊，换完之后呢，你开不了多久，它这个发动机啊又会出现同样的问题。所以说啊，这款车子呢特别不推荐大家去买啊。手动挡呢还稍微好那么一点，自动挡那个变速箱啊真的太难修了，而且啊会让你修到头皮发麻。真的尽量都不要去买这款车，除非啊你是一个非常懂车的，或者说你是一个修理工。第二款别克的昂克雷，这一款车呢路上啊也特别的多，它的车身呢是非常大气的，内饰做工用料也都很不错，但是啊这款车的油耗非常高，毫不夸张的说，它比纳智捷大7还要费油。纳智捷大7啊，见了它都要喊一声大哥。而且呢，它的发动机、变速箱没有一个地方是好的，修一次啊要花1-2万、2-3万块钱。昂克雷当时新车卖的是非常贵的，而且二手车超级便宜，2-3万、3-4万你都能买得到。但它为什么卖的这么便宜呢？就是因为啊它的维修费贵，而且油费特别的贵，所以咱们普通老百姓啊根本就买不起，也修不起。咱们看到这款车呢，那直接给它 pass 掉。第3款车呢就是福特的福克斯，13年之后啊就是用的双离合变速箱，1.2的排量。这款车子呢谁买谁上当，谁买谁后悔。它的毛病啊绝对不是个例了，它就是通病。所有买了这款车的车主呢，不管你买的是新车还是二手车，买了你就会上当，买了你就会后悔。它那个双离合的变速箱啊，
跑到3、4万公里呢就会出问题，而且坏了之后啊，你修一次1、2万、2、3万块钱，特别的难修。如果你去 4S 店呢，4S 店就会告诉你啊，直接去换一个新的变速箱，你花个1、2万块钱换一个新的变速箱，结果呢，你开不了多久啊，你就又得去换。所以说啊，只要是买了这款车的车主啊，你3天2头跑修理厂，你根本就修不起。第4款啊，长城的 VV7，兄弟们，这款车真的很漂亮，颜值也很高，而且底盘呢也是很稳重的，看起来很大气的一款车。但是啊，你知道它的缺点是什么吗？就是特别的费油，它也可以跟纳智捷大7有的一拼了。这款车呢，咱们普通老百姓啊是真的开不起，1块5、6亿公里打底啊，跑高速有时候能干到1块钱1公里。第5款车呢，就是荣威的550。它跟名爵7那个发动机一样啊，发动机只要坏掉以后呢，你就根本别想去修了。专门去修荣威的人啊，他都修不好。买这款车呢，就是谁买谁上当，谁买谁后悔。价格上呢，确实是不贵。你像这种老款的荣威550啊，还有名爵7这种车子呢，基本啊也就是1万把块钱。但是千万要记住啊，别买1.8T 的。如果是手动挡的话，那还勉强能开啊。那这款车子呢，当时新车落地啊也不便宜，要10大几万。但是现在为什么这么便宜啊？1万把块钱就能买得到，你们自己去想一下。它这个技术呢，用的是最早的英国罗孚技术啊，这个技术啊，真是烂的不能再烂了，3天2头出问题，高温啊、顿挫呀、毛病一大堆的，而且买了之后啊，你根本就修不起，而且那油耗真的特别贵，基本上是1块钱1公里。以上这5台车呢，都是我做了8年汽车销售、2年二手车总结出来的经验之谈。不相信的老铁们呢，可以去试一下。这几款车价格呢，真的很便宜，但是没有一台车啊是咱们老百姓是能够开得起的。所长呢，每天都会分享一些关于选车、用车的知识，喜欢的老铁们可以给所长点点关注哦。